那今天呢，我们说一下混元视频生成里边的 LoRa 污染问题。那 LoRa 污染呢，其实我个人的概念呢也不是特别清楚。那我最早呢是看到了 Twitter 上的这样一个帖子，这个帖子呢是由混元的官方它推了一个 ConfUI 的扩展，这个扩展的名字叫做 ConfUI 混元 Value Multi LoRa。通过这个名字呢，我们大概也能知道它指的是在视频生成的时候，我们用到多个 LoRa， 那可以通过这个节点呢去调整 LoRa 的一些强度以及相互干扰的情况。它官方的描述呢也非常的明显。那这个 LoRa 呢主要是无缝组合多个 LoRa， 并且进行调整。比方说我们有角色的 LoRa， 有运动的 LoRa， 还有相机的 LoRa。当我们用多个 LoRa 的时候呢，可能会相互影响，出现一些模糊或者尾影这样的一些问题。那这个呢，主要是为了解决这个问题的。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其实呢就是一个节点，这个节点叫做混元 Value LoRa Loader。在这里边的话呢，我们可以设定就是强度，同时呢，我们可以设定 Block Type， 也就是说你在哪些块上应用这个 LoRa。这个块呢，就像我们在讲这个 Transformer 的这个结构一样，它有各种各样的块那这个块呢，我们一般呢分为单层的块和双层的块，或者你认为是奇数块或者偶数块。当你使用这个不同块的时候呢，这个结果是不太一样的。而 LoRa 更多的是在双层块上起到对应的这个作用。那这个扩展安装呢也非常简单，没有依赖，你只需要把它放到你的 Custom Node 里边，然后重启你的 ConfUI 就可以了。你要注意这儿有一个使用说明，说这个连接方式呢和本来的那个 LoRa 节点呢并没有什么不同，唯一多出来的就是这个 Block Type， 你在用的时候呢一定要选择双层的这个块就是偶数的这个块。好，下边呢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效果首先呢，我给大家演示一下什么叫做 LoRa 污染。大家注意我现在正在跑这个工作流，是一个标准的混元的工作流。在这里边呢，我用到了我自己训练的一个混元的 LoRa。这个训练的图片呢是512×512的，所以说呢，这个图片一旦出现稍微的过拟合之后，图片质量呢会有一个下降。那我们看到的就是这个视频呢会有朦朦胧胧的这个感觉。它马上呢就会采样完了之后呢，大家可以明显的看到就是朦胧的这个感觉，大家可能能感觉出来，它有一个镜头的切换，我不用去管它大家会发现如果我放大，可能就看得更清楚。虽然呢这个 LoRa 的效果还是很好的，能够把这个人物的特点非常好的表现出来但是呢这个结果的确是没有原版的要清楚，虽然人物更漂亮。所以说呢，我又训练了一个768的，就是后边这个。那我现在呢把它打开，然后呢我们再跑一遍，大家感觉一下。大家看一下，那这是768的这个，你注意我说的不太准确，所谓768指的是我训练的图片是768×768的。那我用训练的这个 LoRa来看这个效果的话呢，你会发现它虽然清楚了很多，但是呢就是它的人物一致性呢并没有那么强。所以说呢我就灵光一现，我说我可以这样，就是我将这两个 LoRa 组合起来，是不是能得到像第一个 LoRa 里边比较强的一个人物的一致性，也得到后边一个比较清楚的效果所以说呢我就把它全部启用，然后呢我们再跑一遍。那大家真正在跑这个工作流的时候，可以适当的加入加速技术，比方说 T-Cache 这样的东西。但是你要注意待会儿我们会给大家演示，就是 T-Cache 这个技术跟我们今天讲的这个技术它是不兼容的。就是你即便加了 T-Cache， 再用了我们这个 Multi LoRa 这个扩展之后呢，其实它的效果呢是不明显的当然我的意思是说加速的那个效果是不明显的。大家会发现当我两个 LoRa 去合并使用的时候，我并没有得到我想要的那个效果，反而得到了一个效果更差的。但是人物的一致性的确更强。我现在看到的这个视频呢，基本上是不可用的。所以说呢，我不知道这个情况算不算是 LoRa 的污染。
但是我觉得应该属于这个范畴。那我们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呢？我们就来看一下，我们把它换掉。那这样我们搜一下会员 Laura 啊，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属于会员 Video Multi Laura 的一个节点，点住它之后呢，我们现在给它替换掉。然后呢，我把这个换成512图片训练的那个 Laura， 这个呢换成768的。现在呢，我需要将这个 Block Tab 给它换成 Double Block。然后呢，我们再次跑一遍。大家看一下啊，这个时候呢，我达到的这个效果就非常棒了。那么它比我单独使用一个 Laura 的话呢，要清楚很多。另外的话呢，人物的一致性呢也得到了比较好的保证，人物呢也比较清楚。那所以说呢，我们从这个角度上来讲呢，它是解决了 Laura 污染的问题。我暂时先把刚才我碰到的那个情况呢叫做 Laura 污染。那同样你要注意啊，就是这个东西呢，不单单对于2个 Laura 是起作用的，即便是1个 Laura 呢，它也是起作用的。比方说我现在把它禁掉，那我们再跑一遍。大家看一下，这是1个 Laura 的情况，这个也是比刚才要清楚很多的。虽然呢也会有一些问题啊，但是总体上来看，比我们用传统的那个 Laura Loader 呢表现要好很多。那有人说为什么会是这个样子啊？关键还是在这儿叫 Blocks Tab， 它有单块和双块啊。其实呢，在我们的 Transformer 里边的 Double Blocks 和这个 Single Blocks 呢，它的作用呢其实是不太一样的。那我们 Laura 起作用的主要是在双块上边，而单块上面呢，其实是一些风格上的内容。比方说，为了让大家更好的认识这个问题，如果我这儿选成 Single Block， 那我们来看一下输出到底有什么不同。大家注意啊，这个 Single Block 呢，我们可以看到它其实呢，人物的一致性呢并没有那么强，就是说没有特别强的表现出来一致性的人物，而且呢这个画面相对来说呢是比较模糊的，所以说呢我们觉得双块可能更有效果啊，这就是它为什么可以防止污染这样一个问题。那下边呢我们来测一下 T-Cache 对这个加速到底起不起作用。那我们在正常加载的时候，这个模型跑下来大概是195秒啊，那我们现在呢加一个 T-Cache， 这个呢当然是用这个 VID 开启啊，然后 Enable， 这儿默认就是会员 Video 这个设置呢也是相对于会员 Video 来讲的，而我现在的采样步数呢其实是20步而不是25步，我们改成一致的，然后呢我把它稍微调整一下啊，那下边呢我们重跑一遍。大家看一下啊，这是生成的效果。那我们看一下采样时间，这个呢大概用了201，这都是190多。所以说呢，你会发现啊，其实呢，在我们加了这种单双块的一个设置之后，这个 T-Cache 这种技术呢，它就失效了，因为这个阈值呢，应该还是针对于全模型的一个采样产生的一个拟合效果，而我们采用了单双块的这种分开的方式呢，其实从某一定程度上是破坏掉了模型的一些基础的表现，从而使这个 T-Cache 就是缓存加速技术呢变得失效。这是大家需要注意的一个点。那今天呢我们就说这么多。不管怎么讲啊，我觉得这个节点呢是非常棒的，尤其是对于我来讲啊，我训练了这个模型，由于图片质量包括图片的大小可能都并没有用海量的图片去练，我都是用20到50张这样的图片去训练，所以说呢效果不是特别好，但是我可以通过这个节点的一个基础的修正，让它的表现呢变得更加的令人满意。好，今天呢我们就说这么多，大家呢可以回头自己试一下，关注我，做一个懂爱的人。